是从何而来？风风风，到了一块本日子就一万块。Come on go, come on go， 肥差肥差全面崩坏，闷声作死我把命一点篡改。哇哦哦哦，炸开了脑洞，引出了行动。哇哦耶耶，砰砰砰，不动不动，这就是爱。Just come together, I want a perfect romance. Come on and try me.摔出了一点血 Just come together I want a perfect romance 就现在不要害羞大声从我走起来哎你的眼神不够真诚，跟女生道歉，最重要的是要给她安全感。他们只是想要你更多的关注，想要你更多的爱。把手给我。接吻的秘诀在于搂住对方的脖子，因为这里是敏感带。抓住对方的手最好是右手，因为人在慌乱的时候会向右逃走。然后把脚放到这里，这样，她就是你的了。我不应该不顾你的感受，跟下马去逛街，但请你相信我。我是不会对他动心的。哎，现在这个时候把灯关了，不太合适吧？你说你们家这是闹什么呢？啊，这都快赶上工业用电。工业用电，下次注意了啊，节约用电。哦，对了，还有，赶快把那个欠的电费补上。工业用电，六六六四加一加一等于六六六六。合着你们俩每天？要喝我800多块钱电费啊！你说你一个大男人，每天除了把谈恋爱挂在嘴上之外，其他什么都不会干啊！从今天开始，不许再花我的钱了。我花了我所有的积蓄买了你，我已经够倒霉的了，现在每天还要帮你添电费。什么恋爱型机器人啊！我看就是个累赘。哦，不行，下。啊！你有毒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你知道。你有毒，你好毒啊！有人吗？快递。反省反省自己。你们知道送房子是什么意思吗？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共筑爱巢啊！拜托了，房子君。
我要用行动改变夏娃对我的印象，用行动去向她道歉。谁呀？我，阿宅。你有什么事儿吗？没什么事儿。我就是想过来跟你道个歉。对不起，我今天没控制住我自己，在你面前失态了。哦，其实我不是那样的人，我这平日里挺温顺的，我也不知道今天怎么就发疯了。平常都是别人欺负我，我是个废柴。可是，你刚刚砸东西的时候，真的好可怕，而且你还嫌弃我。你就当我是中病毒了吧。那阿宅，以后你还会再中病毒吗？不会了，真的不会了，以后再也不会了。我还有一个礼物要送给你，你看。哇，好可爱啊！哇，这都是你自己做的吗？是啊，都是我自己做的。这个是我吗？嗯，你看，这还有一个我。那亚当呢？亚当呢？没工夫做的。哦，好可惜。这个怎么做的呀？这个其实一点也不难。刚才我做了个梦幻屋送给夏娃，她接受了我的道歉，也接受了我的礼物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共筑爱巢。共筑爱巢，共筑爱巢，共筑。我是在用我的行动改变夏娃对我的看法，用行动去征服她。所以嘛，女孩子的心思不只是你懂，我也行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你是怎么知道公主爱巢这个梗的？夏娃刚才来过我的房间，她送了我这个。Thank you.
出好的他要和我一起共筑爱巢呢。阿姨，送房子就是共筑爱巢吗？一觉睡到了下午。这是我家呀。这么大个猫头，你醒了？你要逆天啊！弄成这样干嘛？你的爷爷是一个很出色的木匠，我利用他的工具和剩余的木料，对老宅的闲置区域做了一个改造，时间有些仓促，希望你能够喜欢。这些都是你一天晚上完成的？嗯，别忘了我是一个机器人，我的体能和效率都很出众。你不是让我反省一下自己吗？为你改造老宅，创造舒适的生活环境，营造浪漫的温馨氛围，就是我反省的结果。我先带你参观一下好吗？这里是一个开放式的厨房，你喜欢小动物，所以我加了很多猫的元素。好的环境会让你胃口大增，食欲更好。客厅和厨房按照0.618的黄金比例进行了分割，是最能让你感到舒适的空间大小。你可以在你的专属位置上点任何料理，我会在宽敞明亮的厨房里满足你的任何需求。不过我不希望你吃到酸、苦、辣，我希望你的生活里都是甜。根据你的属性评估，我希望你能到外面多走走，就在院子里做了一些改造。对于老宅的闲置区域，我在这里给你搭了一个花园。昨天晚上我跑遍了全城所有的家装店，但很多都已经关门了，所以我用很多的仿真绿植来搭配。这是一个根据你的身高设计的秋千，希望你能够喜欢。关于八亿和你收养的流浪猫，我给他们搭了一个窝，希望他们能够和谐相处。哦，这间库房所有的垃圾我都清理干净了，以后我住在这里，你可以回到你的房间去住，你就不用睡地下室了。如果想我的话，还可以来看我，我的房间不会上锁。哦，为了迎合你的喜好，我特意增添了古风元素。房子外围我设计了汉风回廊，这里有一组三进间，这三个房间是整个宅子里采光最好的地方，每天从太阳升起到日落，阳光都会从你身边路过。在这里你可以自由地看漫画、打游戏、吃零食，拉开房门就会有院子里的美景，四季各不相同。你曾经说过你不愿意出门，那我就把世界搬到家里来，送你。我在花园的角落这里做了一个人造温泉，以后你累了可以来这里放松休息。这边是一个简易的石床，可以做 SPA 和理疗，如果你需要的话，我可以学习专业的手法。
以上就是老宅子初步的改装方案。你曾经对我说过，送房子就是共筑爱巢。我们相识在居酒屋，我就送你一个居酒屋。我要用实际行动让你对我改观，用行动来征服你。那，你是在对我摸头杀吗？还有，你干嘛学我的台词啊？你还说过，男人要自食其力，所以从今天开始，这个居酒屋就正式对外营业。我在这边开了一扇门，以后顾客都从这个门进出，不会影响我们三个人的私生活。啊！你把我家墙砸了！我要靠我自己的能力来赚钱，以后我养你。你养我？天哪！我这是在做梦吧？我肯定还没睡醒。你造这个房子是为了阿宅吗？嗯。你这双鞋也是为了造房子磨成这样的吗？嗯。那你知道送房子是什么意思吗？共筑爱巢。哎。哎，别别，夏娃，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夏娃，对，夏娃，哎哎，夏娃，哎，夏娃不是这样的，夏娃，夏娃不是那样的。夏娃，夏娃，夏娃。你在干嘛？你怎么了？我在下载一个哭泣的程序，因为我感觉我现在应该哭才对。啊？下好了。夏娃，啊，活不下去了。夏娃，这个哭的方式就很多种啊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你确定你不是下了个哭丧的程序吗？活不下去，我不想活了，不想活了呀！怎么了？不像你风格呀。啊，我那个朋友家，我那个朋友家最近出了很多的事儿。你朋友家出了很多事儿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就是我朋友家那个亚当，他不知道发了什么神经，把家里给免费装修了，装修的巨温馨，巨豪华，有温泉，还有花园，还有应该高兴才对呀。赚着了呀！
啊，是啊，但是我那个朋友就觉得，这样一来就感觉好像默认了很多东西啊，你懂吗？懂了，我知道，糖衣炮弹，吃人嘴短，拿人手短。前一阵子咱们学校发生了一个事儿，一个男的，一个渣男，出去租房子住，然后把家里布置得特别温馨，然后约女孩去他家，一起生活，一起吃饭，对女孩是各种好。然后呢？然后，就在推倒女孩的时候，人家怎么好意思拒绝呢？这就是诱拐呀！他们这种人，都是这个套路。阿然，阿然，啊，那我怎么办啊？不是，那我朋友怎么办啊？这样，你让你那个朋友回家，告诉亚当，让他把居酒屋给拆了，让他还原，他肯定还原不了，对吧？对，他只要还原不了，就说明他把你彭家给毁了，以此当借口。那怎么办？对呀，用我的房子套路我，这事我占理呀。什么情况啊？我去，什么时候变成料理男神了？我家，你家也得排队啊！就是，你家就不排队了。哇！这也太不把我这个一家之主当回事了。邓火强，谁啊？这是你把筷子放下，不准拍照，都给我出去。那这样，各位，今天我们的店打烊了。我家，这是我家。我一天不回家，就被你们搞成了这副样子，乌烟瘴气的。都没有本宅的容身之处了。
我回自己家还要排队，有没有搞错啊？对不起，是我的错，从明天开始我会注意的。明天？你还想要明天啊？我告诉你，你现在就把这家店关掉，现在立刻马上，而且要把它拆了。我不要三文暖，不要后花园，不要小吧台，你搞这些把我们家的龙脉都给坏了，我们宅家世世代代相传的祖宅就被你搞成这个样子，我爷爷和爷爷的爷爷和爷爷的爷爷的爷爷的都找不到家了，以后还怎么保佑我啊？你听清楚没有？现在就拆了。如果你要是拆不掉的话，你就滚蛋。可是亚当他也是为了赚钱养家呀。赚钱养家就他，哼。这什么呀？这是今天一天的营业额。一天的。嗯。所以，居酒屋还拆吗？你让我考虑考虑。说这家店是开还是不开啊？哎，要是开的话你就叫一声，要是不开的话你就不出声。不，你这个不算数啊，你怎么耍赖呢？那要是不开的话你就叫一声，要是开的话你就不出声好吧。哎，白衣，钥匙。八爷，阿宅，哎，我知道你要拆居酒屋，都是因为我。但是我自己又想了一想，我觉得我这么想太小气了。其实居酒屋现在很漂亮呀，你看有花园有温泉，我们住着也挺舒服的。所以阿宅，可不可以我们不要拆了？其实我们有了居酒屋，我们就可以自己赚钱了呀，我们还可以自食其力，而且每天都有充不完的电。哎呀，这是要干嘛呀？好吧，好吗？阿宅，好不好？
夏娃，你看啊，本来呢，作为一家之主，这个舅舅屋是一定要拆掉的。但是你都这么说了，就勉强给他个面子吧。耶！有的，阿宅他同意不拆舅舅屋了。那我是看在夏娃的面子上，才勉为其难的答应的啊。你好自为之吧。好的，谢谢。耶！太好了，耶！夏娃，亚当，那我们穿好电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出去玩了。好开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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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开心。阿宅，干嘛？居酒屋对外营业的话需要一个名字，你是一家之主，你来起一个名字吧。嗯，这里一个死宅男，一个机器人，还有一个傻白甜，就叫宅基地吧。宅基地。从明天起，我们的宅基地就正式对外营业了。嗯。锁定你不是我的抉择，陪伴你是命运推着我，也许你只是个孤独的人需要朋友。为了你我什么都会做，只要你眼神不再寂寞，也许我能在你漫长的一生之中被记得。笑过的梗，做过的梦，美丽的像飞鸟和彩虹，那么多回忆是我们最幸运的相同。刺目的风，无解的痛，不是我离开你的理由，相信你还是需要我，等我穿过迷雾回到你身边。只要你眼神不再寂寞，也许我能在你漫长的一生之中被记得。笑过的梗，做过的梦，美丽的像飞鸟和彩虹，那么多回忆是我们最幸运的相同。刺目的风，无解的痛，不是我离开你的理由，相信你还是需要我，等我。笑过的梗，做过的梦，美丽的像飞鸟和彩虹，那么多回忆是我们最幸运的相同。刺目的风，无解的痛，
不是我离开你的理由，相信你还是需要我。当我穿过迷雾回到你身边。